炒红丝叫那更新个回甲红丝煲来落啊来落啊，回甲红丝煲往全家拢上样，往咱恁个后边样。来，恁大今日卡在食物介，唔知我来甲恁话摆。对我这些煮青点食了做的没影响啊，所以把回甲海甲处理一下，处理好来甲加个蒜头泥，加蒜头泥有只神奇，真个是过方便。这些甲拉过来就好咯。准备点起油落。蒜头泥刷倒落去，食到一香。这个黄葱刷夹落去，我只倒出来辣辣的。这也是要顺便刷来个调个正，落盐、改正、蚝油、豉油，高整的口味落个啲香节节有点微辣，食起来就刷脆。这个调好了，准备个话，炒金针菇个红丝放落去，拿着明子的金不放个夹落，会夹个海全部倒落去，这下就该上锅的做法这个为止。再把这个零分酱料给铺进去。最后来个南姜花水落去，你就停食咯。恁平时也是唔知食物介关注我，来我小叶个摊。哦，这先去做，做咩去口碑加偌倍咯？真系是铁工单，你又改子。最主要是好好食了我个卫生啊！你慢慢小餐起来，就我这先做，你家来咱食了绝对定好了了该。